大家介绍这 LG 最新的第3代滴滴直驱变频的直立式洗衣机。它这一代跟以往的几种有哪些不一样呢？最重要的是洗衣机最重要的核心心脏叫马达，它已经进化到第3代的一个滴滴直驱变频马达了那这个第3代的直驱变频马达，它可以创造出更多、更强大的一个水流的变化。那跟前代不同的是，它多了一个桶槽反转的这个动作，就模拟人很像2只手做一个反向的一个搓洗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它的桶槽跟底盘是可以做反方向旋转的那这个整个的搓揉的力道会加倍，它就会洗得更干净，而且更快这是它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那除了洗净力透过这个机械桶槽反转这样子来提升洗净力之外，再来还有一个很特别的我们有透过这个蒸汽来增加这个洗净力的一个方式，蒸汽洗。OK， 那我们的蒸汽洗是有获得英国过敏协会的一个认证的。那各位请注意你要特别用这个蒸汽或加热洗，一定要创造出桶槽一个很好的一个环境。所以我们的桶槽做到一个适合加热的全不锈钢桶槽的这个环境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的桶槽里面是全不锈钢的包含底盘，还有这一个棉絮滤网超大棉絮滤网这个接触到衣服的面全部都是做不锈钢。那不锈钢的抗菌当然是有获得这个 Intertek 这个国际的一个认证代表它抗菌能力是非常的强大。那我们全系列的蒸汽的机种都是全不锈钢的一个桶槽。OK， 那刚刚各位看到这一个桶槽全不锈钢，当然它能够维持得更干净、更卫生嘛。今年我们第3代的滴滴同步的还提升了所有的一个接触得到水的这个材质的零件都做一个抗菌处理。然后这样还不够那我们维持桶槽的一个干净卫生。还有一个，我们今年加入了这个所谓的全自动桶槽清洁的行程。全自动桶槽清洁，它会在标准行程结束之后，最后一次脱水之前，帮你转动这个桶槽，然后会透过上面的洗清喷射水流，喷洒干净的水，那帮你桶槽藏污纳垢的一些棉絮啦、泡沫啊，就把它给冲刷掉。这是今年我们的一个卫生管理的部分做得更好的部分那当然，今年的机器有很棒的这个洗净力啊，也有蒸汽那卫生也做得比以前更好除了抗菌材质全不锈钢桶槽，还有这一个全自动桶槽清洁之外，先进的科技。大家想要的是一个 IoT 物联网的功能，那在这一代的滴滴也都同步的有加入了这个那各位只要去下载 LG Smart ThinQ 这样的一个程式去选择你要的这一个商品它是一个顶开式的洗衣机你就可以透过里面简单的一个说明步骤去做连线，你就可以远端遥控我们的这一个洗衣机了所以这一台真的是非常棒，从洗净力、卫生管理到聪明我们可以便利的这个部分，便利去控制它的部分，有这个 WiFi 物联网，这个都是目前为止洗衣机来讲做的最好的部分，推荐给各位。